深宵填海，白費功夫，徒勞無功。新市肯3日香，新事物開始很受歡迎，但很快失去吸引力。濕手跟死扭糾纏不清，或只求緣大求過多，燒壞牙唔入啲與眾不同，不合群。牆頭草兩邊大鬧牆不穩，隨風倒。白馬黑漆烏隨形容黑漆漆一片不明朗。小懶親戚唔識好過識，比如有些親戚不如不認識。貧祖勾葫蘆隻年宵老成，塘邊河睇準離息，看準時機才行動。老鼠跌落天平，自己稱自己，自誇自讚。交通燈點紅點綠，指揮交通或指手畫腳。航空母界食水深，收費高昂或生計深沉。指責公仔有氣無神，精神不振。廁所睇報紙多見多聞，見識廣播肥婆坐屎塔，哼非常合適穩固。棺材頭點燈，問你死未？詢問是否大限將至？公廁煲水唔滾就臭，脾氣火爆不發火就不好。爛布做龍袍唔係嗰種料，不是做大事的材料。棺材底放炮仗嚇死人，驚嚇過度，打齋何道人聲嘶。比如有道人戀上不良嗜好，水瓜打狗唔獻緊愛，龜大了有去無回，一直填螺龍和湯，冇味沒什麼味道。一個蘿蔔一個蝦，冇多餘嘅剛剛好，一家15口，七嘴八舌人多口雜，那翹着褲括住你，敷衍怒罵你，一拍兩散，不歡而散，燒壞牙未入啲不合群，秋千跌落地冇細聲安靜，同如子君挑彈床是鳩蛋，隨便無所謂。常有很大差異的人走在一起，周頭沒布鹹濕好色，床下低吹喇叭低聲下起，態度非常謙卑，床下底踢技大家都咁高，相差無幾。三腳貓唔頂潤，唔使得沒用，四方木踢一踢骨一應沒主見，勞舉埋年算夠數，算了不計較了，老公荷包膚淺，沒什麼山到只坑石頭，有臭有硬，名氣有臭有硬，成灰鋪路白費功夫，牙如獅子，表面厲害，實質無用。街照鏡講回都不是人，飛機打交高度高舞，飛機放逐消雲，舒服享受。墳場發電機，電死人嚇死人，風吹雞蛋殼才生人，安樂山才消災，棺材擠着死頂難撐。棺材鋪拜神，想人死全心不良，成仙過鐵橋包穩陣，肯定穩妥。濕水兩客兩頭滑，兩
兩邊都